世界最大的音乐市场展，也就是美国南方音乐节，每年由文化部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筛选出杰出歌手及乐团，代表台湾飞往美国和世界各地的音乐人做交流。2018年代表台湾参演的包括了卑南族歌手桑布伊，他表示这次将会准备全新编曲过的卑南族传统古谣，期待带给世界一个来自台湾土地上的礼物。尤其是把自己台湾原住民的音乐，像我是卑南族的音乐，把它带到南方音乐节，可能是第一次吧。然后希望在这一次的南方音乐节的音乐分享当中，可以让更多的国家的音乐人，或者让更多喜欢听音乐的人有另外一个选择，然后可以选择台湾原住民的音乐。桑布伊此次准备的歌曲中，以土地和环境概念为主，希望不只让音乐停留在吟唱，而是让观众能进一步思索土地和环境的议题。当然，我的音乐创作里面，大部分的所要表达的东西就是关于土地、关于环境的议题比较多。我希望大家也因为这样的一个音乐分享，能够更注意环境的议题问题。台湾自从100年起组团参加演出，至今已迈入第8年。而南方音乐节中的台湾之夜专场表演，预计在3月12日登场。文化部影视局表示，期盼能不断透过跨产业的合作，开拓海外的市场，提升台湾音乐在国际上的价值。原视新闻 GRC 阿麦许嘉荣台北市采访报道。